雨突然下这么大，全身都湿了。你看看，这外套都脏了。我陪你好了。哼，这可是你说的，我可没逼你。这什么鬼地方？ 早知道那么麻烦，还要淋雨，我就该多收点钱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我还不是为你好，要是你病了，还不是要我照顾你？放心好了，我肯定不会生病的。 神受尽背叛与苦难，却还要拯救世人，是因为爱。如果你爱一个人，你愿意为他牺牲一切，甚至是你的生命吗？为爱付出一切，我当然不会了。还有，我今天陪你找人找了一整天，现在还要在这听你讲废话。你有病吧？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 这可能对于你来说只是一份工作，代劳拿薪，可是对于我来说是我人生的一部分。反正我是永远都不会放弃寻找我的记忆的，直到一天我把它找回来为止。 出来！ 真的不怕有鬼吗？那个鬼就是你吗？对啊，来找你。我可没有见过那么丑的鬼。哎，别生气了，鬼呢就是没有。
但这是教堂，有很多尸体啊。尸体，你不怕吗？我以前当警察，尸体我见多了。警察哦，那为什么现在做侦探了？我看雨都停了，我们走吧，披上吧，病了我可不会照顾你啊。谢谢。你在干嘛？我在发呆呢。那么无聊啊？没有，今天天气特别好。那我们一会儿出去吧。去哪儿？动物园。动物园？对啊，我们好像很久没去了。对啦，我想喝咖啡。那么麻烦。快点去嘛。好，你等我一下。来，咖啡。啊，谢谢。等一下，我们就出去吧。Alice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 ，Alice？ 你怎么了？你没事吧 ，Alice？ 你到底怎么了？你哪里不舒服啊？告诉我，你是谁啊？我是你男朋友啊。我男朋友？对啊，你怎么了？我没有男朋友，我男朋友早就死了。什么呀？你是谁啊？我还能是谁？我是你男朋友啊 ，Alice。你是谁呀？你到底怎么了？你走，我不认识你。来来，先起来。我不认识你。你冷静点儿。你冷静点。滚出我家！我不认识你，你给我滚！走！你冷静！你给我滚 ！Alice， 我不认识你，你走！你到底是谁呀？你不要这样，为什么会在我家？
说海里有美人鱼。你多大了，还相信这种神话故事？我当然相信，而且夏天的最后一天，美人鱼会上岸寻找她的真爱。但是如果到了早上，美人鱼还没有回去的话，那她就像泡沫一样，永远的消失。傻瓜，这都是骗人的。那如果有一天我把你给忘了，你还会陪着我吗？会，我会一直陪着你。如果有一天你把我忘了，我会让你再爱上我一遍。那如果我永远的消失了呢？就像美人鱼那样。如果你消失了，我就会一直在这里等你，就像美人鱼故事一样，我会一直在海边等你的。什么？我听不见。我说，如果你消失了，我会一直在这里等你。刚才已经帮你买好水了。你还真是贴心啊。我帮你吧。谢谢。啊，对了。我觉得我还有点冷。那我去车里帮你拿毯子，你等我。我等你。